各位读大学的同学，大家好，我是谢医师。为了这个疫情，我发布了这个影片，主要是针对你们，因为大学生是所有的学生里面活动力最强的，所以今天有一个朝阳大学的学生中奖了。我希望接下来不要再有其他的大学生中奖了，因为我今天看门诊的时候发现，有很多大学生都已经回到乡下了。当然啦，如果已经不上课了，还强留你们在台北市也有困难。那还没离开的，你在搭车回去的路上，请你也做好准备。然后我有给你们几点忠告：一，你如果有不舒服的症状，比如说发烧、酸痛、咳嗽，甚至会喘，或者有不明原因的拉肚子，你要非常警觉。那你可以到诊所求诊，或者直接到专责医院的急诊去求诊。那你要明确的告诉他们你是从哪里来的，有接触过谁，这样有需要的话，根据医师专业的判断，如果有需要的话，会帮你做快筛。所以你要知道，你如果从北部回来的学生，也有可能带着病毒回家乡，那跟你拥抱的亲人都会有产生危险，所以你要非常注意。你千万不要把这个疾病传给年迈的爷爷奶奶，他们年纪大的人对于这种传染病可能会受不了，有可能会产生重症，甚至有更严重的情况会出现。这是我希望你们能够时时警惕在心，就是你或者跟你同车的人都有可能是有新冠肺炎的人，所以这个有空你可以看我其他的视频，我有讲我们需要注意什么事情。那你如果有出现症状，要马上就医，越早发现，我们可以及早隔离，然后阻断它的传染链。最后我祝你们在家里学习愉快。然后最后我提醒各位，你们就把这场疫情当做一个虚拟的游戏，只有能够乖乖遵守这些社交距离、戴口罩、勤洗手的人，他们才能够在最后，在这个游戏结束之前，还能够活下来，就能够破关。如果还一味要出去跟同学聚的，甚至要去夜市的，要去 KTV 的，这个很危险。当然这些地方现在也都没开了。那我希望你们能够自己注意保护自己。年轻人得病也许不太会重症，但是你的家人、老人如果得病了重症，这个会非常麻烦。我希望你们谨记在心，然后抗疫成功，学习也成功，加油！